除了仁爱礁和仙宾礁，菲律宾还在中业岛上动歪心思。环球时报日前披露，菲律宾正在扩大南海中沙群岛中业岛上的军事设施。中业岛位于中国南海南沙群岛中业群礁中部，是南沙群岛第2大天然岛，仅次于太平岛。中业岛自古以来就是我国的固有领土，清朝嘉庆年间就有渔民在此居住，他们在岛上搭建了住宿的茅屋，还在西部挖了一口水井，修建了一座小庙，岛上还种植了椰子、木瓜、番薯等植物。中业岛的战略价值极高，扼守南海主航道、铁质水道，附近有丰富的渔业资源，还有上百亿吨的油气资源。距离中业岛不远的里月滩，则是南海油气资源的主要分布区之一。菲律宾对此觊觎已久。1971年，菲律宾非法侵占中业岛，不仅陆续兴建了防御工事、驻军兵营以及民用设施，还建设了一条长度为1500米、宽90米的混凝土飞机跑道。现任总统马克思政府上任后，宣称要进行跑道扩建工程。今年5月，菲律宾防长特奥多罗在中业岛出席海军军营奠基仪式。7月底，美菲举行外长防长2+2会谈期间，美方宣布向菲律宾提供5亿美元的外国军事融资，主要用于建设可供美军使用的菲律宾军事基地。周荣认为，菲律宾想将侵占中业岛与美菲共同防御条约联系起来，甚至不惜挑起中美在南海的军事冲突。观察指出，目前中业岛机场的跑道长度不够让美军甚至日本自卫队的中大型飞机以及特种飞机起降。扩建的目的是进一步引域外势力武装化南海。菲方呢，完全有可能呢，秘密地怂恿美国在中业岛建立军事设施，包括停放战机或在附近水域派遣军舰协防或者巡航。那中国绝对不可能容许菲律宾的阴谋得逞。菲律宾近日还派出飞机对美济礁和主碧礁进行袭扰，显示菲方挑衅的范围仍在扩大中。有分析认为，菲方或意在以抵近侦察的方式试图寻找中方力量的薄弱环节，但显然没有收获。据悉，目前中国海警5901号万吨海警船部署在仙宾礁海域，开展维权执法工作。5901是全球最大的海警船，除海警船外，中方在南海的军舰有3艘分布在仙宾礁，2艘在中业岛，4艘在仁爱礁、黄岩岛，坚定维护国家在南海的主权和利益。菲律宾频频挑衅，背后是美方不断插手。美方通过与菲方通话和发声明等搅局南海。对此，中方已多次强调，美国不是南海问题的当事方，无权插手南海。美总统国安顾问沙利文即将访华，中国外交部美大司25号就此发布的消息中，就单独点出了南海问题，并强调中国在南海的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拥有充分的历史和法理依据，本地区国家完全有信心、有智慧、有能力处理好南海问题，域外国家不要做挑动对抗、加剧紧张的事情。不管美国如何支持菲律宾不断升级的挑衅行为，至少美国目前还不愿意在南海与中国发生正面的军事冲突。不要忘了，沙利文马上就要到北京来访问了，美国是非常不愿意菲律宾把自己拖下水的。菲律宾方面继19号企图冲闯仙宾礁之后，昨天未经中国政府允许，菲律宾3002号船再次非法冲闯中国南沙群岛仙宾礁附近海域，持续危险接近中方正常航行的海警船，甚至导致双方发生擦碰。中国海警对非肇事船只依法依规采取了管控措施。中国海警局当天下午连续发布3则消息，先是在14时左右发布1则非船只非法冲闯的快讯，随后又于15时左右发布发言人谈话。新闻发言人甘宇表示，8月25号，菲律宾3002船未经中国政府允许，非法闯入中国南沙群岛仙宾礁附近海域。中国海警依法对非船只采取管控措施。14时12分，非3002号船无视中方严正警告，以不专业、危险方式故意冲撞中方正常执法的海警21551艇，导致发生擦碰，责任完全在菲方。18时26分发布的谈话还提到，非肇事船只还搭载媒体记者跟拍，歪曲事实，煽宣炒作。中国海警对非肇事船只全程跟监管控，坚决拦阻驱离，现场操作专业规范、合理合法。近日菲方连续滋事挑衅，性质十分恶劣。值得注意的是，这已经是菲律宾不到1周时间内第2次非法冲闯仙宾礁，并故意冲撞中方执法船只。8月19号，中国外交部和海警部门发言人连发5条声明，并公布现场视频，曝光菲方恶劣行径，以正视听。
这次冲闯宪兵礁的是非3002号船，属于菲律宾渔业和水产资源局。今年2月，该船曾与非海警船联合侵闯中国黄岩岛邻近海域，当时中国海警予以驱离。值得警惕的是，从今年4月起，菲律宾海警9701号船就非法闯入中国宪兵礁海域，并进行破坏性锚泊，赖着不走。其后又派一艘船与9701船一起连排锚泊，形成一个浮动平台。此后，菲方其他船只企图向这2艘船提供运补，均遭到驱离。值得一提的是，与仁爱礁坐滩的马德雷山号是一艘2战时服役的破旧军舰不同，非海警9701船是其最新入列的舰艇，是非海警吨位最大、现代化程度最高的巡逻舰，由日本2018年免费援助。那么在宪兵礁抛锚的菲律宾的2艘海警船，那么已经成为一种新型的坐滩，而这2艘海警船具备完整的通讯、侦察、海下探测、直升机起降等一系列完整的多域的作战能力。日前，岛内2025预算案获得通过，自造潜艇编列其中。赖清德当局放出豪言，要在14年的时间里造7艘潜艇，岛内舆论对此强烈质疑。22号，台行政机构会议通过2025年度总预算案，预计月底送岛内立法机构审议。其中，台军军费预算整体规模高达6470亿元新台币，约合1445亿元人民币，猛增7.7%，占 GDP 的比重达到2.45%，甚至超过了北约的2%标准。岛内舆论对赖清德上台以来的首个预算案就创下历史新高表示质疑。凯子军购越来越多，将会挤占民生福祉开支，甚至导致财政危机。你以为我们跟美国一样啊，爱印多少钞票随便我们印的吗？你都把钱拿去哪里了？拿去丢到太平洋里头去，丢到台湾海峡里头去了，不断的送上保护费。要买了这些相关的武器装备，这几年是付款的高峰期。具体到防务预算使用方面，台军方表示将重点用于岛内制造、维持装备妥善率以及加速提升所谓不对称战能力、后备战力和作战指挥韧性。其中，制造潜艇作为台海军不对称战力的关键，民进党当局计划大手笔投入2840亿新台币，约合人民币637亿元，在2038年前一口气造7艘潜艇。对此，岛内舆论质疑，一种装备编列量产预算本应按部就班，而制造潜艇甚至在首个原型尚未进行海上测试、量产构型无法确定的情况下，就敲定一个金额如此巨大、时间跨度极长的量产预算案，简直匪夷所思。分析指出，这种计划的出炉很大程度上是为了讨好赖清德。今年3月，当时尚未就任的赖清德陪同蔡英文秘密视察了下水不久的首艘原型艇海鲲号。在听取相关简报后，赖当即拍板表示支持后续7艘潜艇直接量产。而当时海鲲甚至都还没有进行任何主要的海上测试。究竟是为了厂商的利益，费用太高，我们建一艘海鲲号等于人家美国的一艘核子潜舰的费用，那这个费用到底到哪里去？如果连厂方自己都还没有实验过，你就跟他买7艘，你如果说今天去买车，你会不会这样子买？对呀，第一次的海试是由厂方来做海试，第2次以后才慢慢厂方海试都没有问题了，才交建海试，这时候海军再来接收。所以这东西有一个过程的，你最起码你厂商先测试过。岛内野心勃勃的潜艇制造始于2014年，2016年7月上台不久的蔡英文当局全面启动台舰制造计划，其中就包括潜艇制造。2020年11月，台船为高雄造船厂为首艘自制柴电潜艇海鲲号举行开工仪式，意味着正式进入建造阶段。2023年9月，海鲲号就宣称即将展开泊港测试，此后却屡屡传出潜望镜没有到货、电瓶始终还没充电的消息。据悉，该艇获取关键配件光电潜望镜后，正在进行后续验证工作，可能将于9月份进行海试，最快2025年交付。公开资料显示，海鲲号排水量约2500吨，长70米，宽8米，主要武器系统为18枚美制 MK48 重型鱼雷。海鲲号下水虽然标志着台湾潜艇制造取得重大进展，但对于其未来前景，外界并不看好。首先，海鲲号尚未采用 AIP 系统、锂电池、消声瓦等国际主流柴电潜艇搭载的先进技术，暴露出台湾缺乏自产设备集成的重大短板。事实上来讲，如果说未来海鲲号它如果说经过测试发现，要大改，有很多地方装备可能不符合需求，那变成你要改变的地方非常的多，也有可能是如果说严重来讲，甚至来讲，海鲲号它可能有很大的缺陷，那我们可能要另
谋途径去建造我们的潜舰的话，那现在你把经费就已经编列下去了，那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风险。事实上，潜艇的技术门槛极高。由于台湾过去从未建造潜艇，因此大量引进技术。据制造商台船公司的资料，海鲲号本土部件自制率仅为40%，其他部件均是进口。此前有消息称，为自制潜艇，民进党当局耗费重金，秘密打造了一个专家团队，从英国、澳大利亚、韩国、印度、西班牙、加拿大等至少6国聘请了庞大的技术团队和退役海军将领。具体看，美国洛马公司人员担任总监，负责整体设计、系统整合并提供部分关键部件；英韩等国人员协助开展设计并提供技术支持。如英国 GL 公司人员负责潜艇第1阶段部分设计工作。此外，韩国的公司提供潜艇耐压壳焊接和组装技术等。有分析指出，台军潜艇的所谓自主建造完全是自欺欺人。若要真正形成作战能力，如何将这些杂牌的技术有机整合，解决技术上的兼容性，保证其安全性和可用性，这些难题恐怕难以解决。与此同时，受国际形势及供应商出口限制变化的不确定影响，后续艇可能会因装备货源问题导致建造延误。现在台湾要推动自制潜舰，当然没有以往的经验，然后没有建造不管舰体或者是说生产舰上装备，那这些经验都没有，技术也都没有。24号是乌克兰独立纪念日，这一天自俄乌冲突爆发以来，都成为乌方宣示重大政策的日子。今年的独立纪念日，泽连斯基发表了独立日讲话，并签署了多项针对俄罗斯的法律。乌克兰24号迎来该国第33个独立日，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当天发布了提前录制的独立日讲话。Та ми не дамо перетворити в сіру зону землі, де по праву має бути синьо-жовтий прапор. Яким шляхом йти, який вибір робити, буде для себе визначати лише Україна і українці. 泽连斯基今年选择在与俄罗斯库尔斯克州接壤的苏梅州发表讲话，这一地点被认为是乌军越境袭击俄罗斯边境州的指挥基地所在。泽连斯基透露，视频录制的位置距离乌军8月6号发起越境攻入俄罗斯行动的地点只有几公里，他还誓言报复。此外，泽连斯基当天还签署了多项针对俄罗斯的法律，包括禁止乌克兰境内与莫斯科有关的宗教组织，允许在乌克兰军队中与俄罗斯作战的外国人获得乌克兰国籍，支持乌克兰军队在敌对国领土上开展行动等。其实他这个表态，包括他通过这几条法律呢，实际上都是一个重要的目的呢，其实还是表达一个强硬和绝不妥协的这样一种态度。战事方面，俄罗斯国防部25号称，已经向库尔斯克调拨了额外的导弹和火炮，提供给当地的部队。乌军在库尔斯克方向的战斗中损失了5800多人。泽连斯基则在当晚说，乌军又在库尔斯克地区推进了3公里，控制了另外2个定居点。А наступний їх крок був, і вони вже все підготували на півночі нашої держави. Якраз з боку міста Суми, з боку Курської області. І різниця в тому, що ми превентивно це зробили, щоб вони не захопили наше місто. І ми раніше це змогли зробити. 外交层面，泽连斯基称，他曾与美国前总统特朗普进行过一次通话，特朗普表达了对乌克兰的支持，希望能够终结战事，使乌克兰成为一个独立自由的欧洲国家。泽连斯基还称，乌方正在与沙特阿拉伯、卡塔尔、土耳其和瑞士就第2次乌克兰和平峰会进行谈判，而他已经告知印度总理莫迪，如果印度希望主办峰会，他将会表示支持。此外，当地时间25号，乌克兰外交部发布消息说，白俄罗斯已将其军队部署到与乌克兰接壤的边境地区。乌克兰外交部要求白俄罗斯立即撤军，并敦促白方不要犯下致命错误。本月18号，卢卡申科曾在采访中表示，乌克兰在白俄罗斯和乌克兰边境部署约12万名军人。白俄罗斯注意到了乌克兰的敌对政策，已在边境沿线部署了军队，人数占到白俄罗斯总兵力的1/3。值得注意的是，24号晚间，社交通讯应用程序电报的创始人杜罗夫在法国机场被捕。电报是一款在俄罗斯广泛应用的通讯工具和新闻发布重要平台。俄罗斯方面将矛头直指美国和北约，认为西方国家希望通过杜罗夫来获得电报平台的访问权限，用于分析乌克兰特种军事行动资讯以及控制言论自由。
法国司法部门则认为，杜罗夫涉嫌多重犯罪，他可能会被指控犯有恐怖主义、贩毒、欺诈和洗钱罪，并有可能面临20年的监禁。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说，俄罗斯已经向法国方面发出照会要求接触杜罗夫，但法国认为杜罗夫的首要身份是法国公民，巴黎方面拒绝就此事进行合作。在俄罗斯，电报平台不仅是一款通讯工具，也是众多俄罗斯的媒体机构、政治人物和公众人物发表新闻及个人声明的重要平台之一。维基解密首席编辑阿桑奇指出，西方希望从杜洛夫那里获得电报平台的访问权限，以分析有关乌克兰特种军事行动的信息。而今日，俄罗斯主编西蒙里扬也建议所有习惯使用电报平台进行敏感对话的用户应立即删除所有信息。目前，俄方表示电报平台仍在稳定运行。而针对杜罗夫被捕，电报公司官网25号回应指出，杜罗夫没有什么可隐瞒的，他经常在欧洲各地旅行，认为他被捕是一件荒唐的事情。电报公司在官方账号发布的声明中表示，公司遵守欧盟法律，包括欧盟数字服务法案，称自身的审核机制符合行业内的标准，并且在不断改进。电报公司认为，由于社交平台被滥用，就声称平台本身或其所有者有责任，这是十分荒唐的。另外，曾因涉嫌充任俄罗斯政府在美代理人而在美国坐牢15个月的俄罗斯议员布金娜表示，杜罗夫的被捕是西方猎巫行为的一部分，也意味着欧洲的言论自由已经死亡。他认为，西方国家会将杜罗夫当作一名人质，用来对俄罗斯及所有电报软件的用户实施勒索。而棱镜门主角美国前防务承包商雇员斯诺登则于25号在社交媒体平台发文称，逮捕杜罗夫是对人的言论自由和共享权的蓄意侵犯。逮捕杜罗夫不只是损害了法国的尊严，也损害了整个世界的尊严。收购社交平台 X 的美国富商马斯克也表示，不排除是有人对他拥有的社交网络平台采取针对措施。